Praise the Lord. Bishop Joseph Castillo here from Living Proof TV. And I'm so excited today because in today's program, we're going to take you to China and you're going to see one of my hit TV shows on the world's largest TV station, CCTV. It's called Foreigner in China. And there they're going to go with me to my son's school, to church, to different businesses and things that we did. And you're going to see my family life with my family, my children, my mother-in-law. And it's a lot of laughs, and it's a little peek behind the scene of how God is using me in China as a way to use media to reach billions of people. I know you'll enjoy it. I know you have a lot of laughs. There's English and Chinese subtitles, so you can read what it's saying, and I hope that you're blessed and you enjoy it as much as I have. Hey, stop scrolling right now because we have an exciting announcement to make to you. We have powerful teachings and preaching and encouraging words that will change your life, and it's all on our YouTube channel, Living Proof TV. So come down, go to our YouTube channel, watch all the great content episodes we have. You will not be disappointed. Revelation, teaching, preaching, authority in the Word of God. You're going to be inspired, you're going to be encouraged, and you're going to be ready to give the devil a black eye.早上七点，在岳母几次三番的催促下，乔伊终于不情愿地起了床。今天，乔伊准备送大儿子王格去上幼儿园，可是眼看就快到上课的时间了，乔伊还是不紧不慢，这让急脾气的岳母有些着急。Okay, give me one and one she's out. 然后送 Asher， 几点送 Asher？ 现在就送。现在？哇塞，还没衣服。你先去送，送过来再穿衣服。我。乔伊来自美国，在中国已经生活了八年。如今为了照顾两个外孙，岳母专程从东北赶来，和他们一起生活。生活习惯的差异给两个人都带来了烦恼。在岳母的不断催促下，乔伊只能灰溜溜地先离开了家。按时，拜拜。Asher， 为什么来了麻烦我？咋说？快点，去来。如今的乔伊体重已经超过了400斤，这也让他在附近一带小有名气。他更是自嘲地称呼自己为“四宝”。是乔伊吗？哎，你好。我在电视里看到你了。我不是跟人，跟人看。邻居。虽然对岳母的做法不满，但乔伊也没有太多办法。还没有吃早餐的他，决定带着孩子去买麦当劳。哎，你好，我有那个铁杆。啊，对，没事。您今天吃点啥 ？That one's the one you usually get. Okay, 给我两个这个。嗯，47。哦，47。对。107。对，啊，107。这不便宜，可以买包子3块，一贴3块。哇塞，这么贵！你好，谢谢。这是不是美国？我们赚的人民币，不是美金。对于乔伊来说，每天在外面吃饭是一笔不小的开销，但是对此他也有自己的苦衷。
自从岳母搬来和他们一起住，由于饮食习惯不同，乔伊几乎没有在家吃过饭，而更令他难以适应的是经常一大早就被岳母赶出家门。妈妈天天起来起来，因为他睡着晚上八点七点我十二点一点早上，所以好累，他不累，他说起来起来，他刚刚起来，他睡觉十个小时，我睡觉一个小时，很累，困了。Come on, give me a hand, give me some, thank you. That's good.七年前，乔伊在北京结识了东北女孩王玉婷，两个人很快坠入爱河。可是乔伊400斤的体重，让王玉婷的父母始终难以接受。哎，我这心里是挺不是滋味的。哎呀妈呀，我说那我说也说太胖了吧，是有点崩溃。我就是觉得哎呀太胖了。完了后边他爸打电话，看到了没有？看到了，怎么样啊？我说的比咱想象的还要严重。他说究竟什么样啊？我说的你看到过那个相谱吗？跟相谱似的。他真就那样。我说就那样。我第一次认识我的老婆的爸爸，他没说话，他看我，他抽烟，看我的鞋，看我的裤子，看我的衣服，看我的面，看我的肚子，还抽。And 他回我是他不给我说。家人的反对并没有阻止两个年轻人的选择，最终他们还是组建了家庭。一年后，乔伊的大儿子王格出生了。岳母虽然满心不愿意，但为了照顾女儿和外孙，她还是硬着头皮来到北京和他们一起生活。而岳母的突然到来让习惯了自由的乔伊非常不适应。他可以进来我的卧室，噗，乔伊哥，起来起来。And 我没有衣服，我要 you know, 拿我的杯子 you know, 我没有衣服。他说为什么你 不穿裤子？我说因为这是我的卧室。为什么你进来我的还有这个问题 you know, 为什么你来我的卧室？所以you know, 文化很多不一样。由于生活习惯不同，岳母和养女婿之间总是矛盾不断。吃饭他跟咱吃到一起去，我做的饭他根本他不吃这个呀，但人也不说，他就这点好，不说我不饿，妈妈我不饿，把他自己出去叫菜。他做饭很多蔬菜蔬包蔬饺子蔬，我想肉，丈母娘做饭我看有肉，我说哦妈我饿，我看没有肉，我说哦我饱了，我刚刚吃我饱了，然后我走了。哦 OK 我要会议我要走了，你去外面吃饭。 Is God done with Tulsa? Or can the oil of the spirit be struck again?Has COVID caught the buckle of the Bible Belt with their pants down? In the middle of the world's darkest hour, Bishop Joseph Castillo of All Nations International Fellowship believes the spirit of revival is here and ready to be poured out on those who fearlessly preach the glorious full gospel of Jesus Christ and refuse to shut their doors.In the middle of this drought, a river is springing forth. The River Church has come to Tulsa by divine mandate and will be opening its doors this summer. Join us at the River of Tulsa at All Nations International Fellowship.
吃我饱了，然后我走了。OK， 我要回忆，我要走了，你去外面吃饭。原来，老人的饮食多以清淡的素食为主，而乔伊却偏偏喜欢吃肉，因此只要有机会，乔伊尽可能的不在家吃饭，这让岳母既生气又有些无奈。我就不愿跟他们在一起住，反正我性格也挺特的，穿的也挺爱要东西，反正我也挺特。嗯，我要是不四眼七看不好，我不能将就，不能对，我也不能将就，不能。他这性格有点随我。究竟是何原因，让乔伊的体重增长到400斤？他虐待我。因为他向我加胖子，我加胖加胖加胖。菜市场上突发什么状况，为何岳母愤然离场？哎呀，他买东西可上火了。外国人在中国，精彩继续。乔伊出生在美国的芝加哥，父亲在他2岁时意外离世，在继父的虐待下，乔伊养成了极为不良的饮食习惯。对，他说很多的鸡蛋，很多的蔬菜，两个汉堡包，大颗的薯条，12个鸡蛋，给我吃吃吃。然后我撑死了的时候，我吐了，他打我，他切我，在这里我有13个 stitches 在我的手，因为他切我的手，所以他虐待我。因为他向我加胖子，我加胖加胖加胖，所以我开始加胖加胖加胖。还有他教我吃得快，吃得多，吃得快，吃得多。你不吃快，不吃多，打你。在乔伊15岁时，母亲也因病去世，乔伊开始了2年在孤儿院的生活。17岁时，他出来打工挣钱，因为生活所迫。乔伊只能买得起价格低廉的垃圾食品，这也让他的体重不断增长到400斤。我去麦当劳，在家里没有妈妈没有爸爸，所以我在麦当劳玩，3点到7点8点，冲可乐、水杯、可乐，不要一包一包，然后喝可乐，我加胖。加胖加胖，我没锻炼，因为you know 没有妈妈没有爸爸，所以没有you know exercise， 没有 sports， 没有棒球、篮球都没有这样子。童年的不幸经历没有让乔伊消沉，反而让他更加珍惜生活。通过自己的努力，乔伊考入了俄亥俄基督教大学，毕业后在美国摩根大通银行工作。待遇丰厚，而一次在中国旅居的经历，让他结识了东北女孩王玉婷。中国人的家庭观念，给他留下了深刻印象。我觉得哇，中国的文化特别好，是家庭的文化，家庭文化。And 我觉得这是一个国家，我也想有家庭。这是一个国家，我可以生孩子 ，and 我有很安静，我的心很安静，因为我知道的文化特别好，是有家庭的文化。中国人的热情让乔伊感受到了久违的家庭温暖，而乔伊乐观开朗的性格也打动了王玉婷。快点！如今，乔伊和妻子王玉婷。在北京开办了一家外籍人士咨询公司，有了属于自己的事业。对于岳母的指责，乔伊并没有太多抱怨，而是想尽办法讨好岳母。下午，乔伊就利用休息的时间，专程陪岳母到市场采购菜品。因为400多斤的体重，乔伊几乎走到哪里都会成为焦点。一份这个一块儿，嗯，一块儿，对，还有那个，还有这个，两个够。不要，有家里有，家里有那个有，家里有，家里有。姐，
可是很快，乔伊的一个举动就引起了岳母的不满。哦，妈，妈，这个很好吃。哪个？那个蔬菜，我喜欢的小的，的小的。5块钱一个，不要。一颗是要两颗。She's not letting me do anything, honey. 你让她拿，你来拿来，让她自己拿。这个9块8毛。9块8毛。啊，对。妈，对不对？5块8。9块8毛。9块5毛给他。9块5，好嘞。是不是？好嘞。哎呀，他买东西可上火了。他要到了市场以后，是不是都叫他呀？你也看到了吧？你看这回你跟着去了，我要说好像悬了。你看都叫他让他给买，他到时候开始买吧，买吧，很甜，买吧买吧，这菜很好，他就买，可以买。因为对乔伊的表现不满意，岳母决定自己先回家。这个突如其来的状况让乔伊有些无奈。姥姥不让我买，他说贵贵贵，不买不买不买，真麻烦我。他不让我买蔬菜，每次我去外面买蔬菜，买草莓，买苹果，买 you know, 都买，他说哦，这个多少钱？啊，他们骗你，他们骗你很贵啊，4块一斤，不可能不可能，大概3块5毛，不是4块，不是4块，他们骗你，哦，我自己买，给退钱，我可以自己买，真麻烦我。我跟妈妈5毛没问题，但是他觉得5毛很重要的，他要退钱去别的地方，可以接受1角2角， you know, 所以这是他的意思，你知道。上超市炒好点，见明码那个标价的哈。你要买像那个市场这个东西，他不可以，他随便要价。楼下有个市场的买那个苹果，买了几种苹果呢？10种几种啊？反正是他要榨汁嘛，一样买两个，一样买几个，花了200多。我说你这200多能买好几箱子了，还问我回来问我妈妈便宜不便宜？我说便宜，太便宜了，我说便宜都让你买了，我说的，真的吗？我说真的什么呀？我说的，人家这你这200块钱能买好几箱，你知道不知道？真的吗？我说真的呀，我说你给我200块钱，我就给你买去。Hey, stop scrolling right now because we have an exciting announcement to make to you. We have powerful teachings and preaching and encouraging words that will change your life, and it's all on our YouTube channel, Living Proof TV. So come down, go to our YouTube channel, watch all the great content episodes we have. You will not be disappointed. Revelation, teaching, preaching, authority in the Word of God. You're going to be inspired, you're going to be encouraged, and you're going to be ready to give the devil a black eye. And the Bible says that the mantle fell off of his head, and he saw him no more. And Elijah took hold of his own clothes, he rent them into pieces.And he took the mantle of Elijah that fell from him. Oh, 看那个蓝色的。回家之前，乔伊和妻子顺路来到商场，为儿子选购自行车。哪个色好，阿什？趁儿子挑选的功夫，乔伊在一旁也想为岳母买个礼物。哎，这个这么好，是不是？可以，就这样。然后你累，你可以坐。我可以，可能我可以买这个给我的丈母娘，因为她想打我的屁股。哦，买她这个，还有可以加一个。照片，我的面，我的丈母娘可以打打打打。你不吃麦当劳，别吃披萨，起来，别睡觉很晚。虽然与岳母经常会有争吵，可是，在乔伊心中，他一直对岳母帮忙照顾两个儿子心存感激，所以只要有机会，乔伊都会为岳母选购一些小礼物，讨老人欢心。这是一个旗袍，哇！丈母娘很爱羊，因为她的生日是羊年。对，
给我一样的，我也是羊年，所以他很喜欢羊。我给他那个礼物，他很幸福。Go。推，我去。推什么推？当乔伊一家兴致勃勃地回到家时，已是深夜，岳母早已休息。丈母娘睡觉，因为我们回家迟到了，所以她肯定睡觉。我买她饺子，还有我买她礼物，一个羊的毛巾，想给她，但是她睡觉。可惜。虽然有点遗憾。Okay.但乐观的乔伊还是很期待明天的惊喜。我是西施红狮，所以丈母娘可以高兴。还有，我可以先交礼给丈母娘，明天早上她能吃新鲜的。好。可以加浓一点，这样好吃。好的 ，OK。老老，我们有礼物给你。什么礼物？谢谢。我们给你羊毛巾。羊的。因为你是羊年的生日。哦，羊年，所以我给你羊。谢谢。第二天一早，接二连三的惊喜，果然让岳母十分开心。显然，昨天的不愉快已经烟消云散。对，乔伊的用心良苦和孝顺，得到了岳母的肯定。你的裤子、你的衣服都我都知道。你的生日是不是都知道？他真的都知道，他最后都记住了，他心里挺气的。你说有毛病没毛病啊？我就觉得他特别吧，对你吧挺上心的那个劲儿。你找就找一个合适的女婿，他也不一定这么照顾你，这么管你啊。人家不一定这么跟你打个招呼啊，干点活就包去累了。你看，就嘴不说，心里有他想的，是不是啊？人就能理解到，他比我女儿心细，比我女儿，我女儿心粗，像个男像个似的，她也不想事儿，哎呀，她什么也不管，也不想事儿。你看到她没有？那一坐，她什么都不管吗？这三天你看着了吧？她也不问，去她工作以外，她什么都不问。你看来人去姐，我们做饭啥的，乔一做谁做都行，她不管。这就偏心了，女儿享福就行，不用管。中国人就这样，自己的孩子享福就行。爱咋咋去吧。其实，对于这个让自己又爱又恨的养女婿，岳母也在悄悄做着改变。晚上就是外孙的生日宴，为了照顾乔伊的口味，岳母专门为他学做了披萨。咱们这么做吃，它不卫生吗？再说还省。是不是？咱也比他买的吃好吃，还健康。然而，令岳母没想到的是，原本乔伊说只请来四五个朋友参加，竟然来了将近二十个人。家庭晚餐一下子变成了小型聚会，这让只准备了四个披萨的岳母非常尴尬。接受人家了，就得让人随便了，是不是？你这也不让人做，那也不让做，不那回事啊，对不对啊？是咱以前往那出去，当时也这么想，不是那种感觉呀，对不对？他们就这早晚可能自己家，哎，就麻烦一次了。这样的聚会通常会持续到半夜，由于语言不通，岳母很难融入其中。每到这个时候，老人都会有些无所适从。
他们这一般得到几点？哎呦啊，他们待会儿还不得看电影，就得看电视呗。你上那屋坐着吧，反正他们这屋站也不站，我就上我的屋房间了。你们爱怎么着怎么着了。我在他房间吧，我还不习惯呢，在他们房间里，我就愿意自己在我自己房间里。我家女儿有时候说：“妈，你上我们那屋睡去呗，是躺着歇着去呗。”我进去了，好像躺不住似的。我就好像我吧，哎呀，我刚来这不习惯，也就是这么想吧，在我自己家习惯。我现在习惯了，我自己就要个房间呐。没有房间，我说我不上你家去。虽然有些抱怨，岳母还是尽可能的理解和适应乔伊的生活习惯，可是有件事儿却始终在他心中难以释怀。现在我对这个不想他了，不想这个事情了，这个事情就过去了，翻过去吧。我说的就只要想他现在能减肥就行了。Hey, Bishop Joseph Castillo here, and I trust you were blessed and encouraged, but you only got an appetizer, a little hors d'oeuvre. I'm just whetting your appetite. The entire message will be available at quarantinechurch.com. So if you go to the website and you register at Quarantine Church, you'll have access to today's teaching, plus the entirety of it, and the whole series, the archives, and everything that we're doing in this particular series, and I trust it will bless you. And when the quarantine's over, you might not have a church like this in your town or your city, but you'll still belong to this fellowship. A Quarantine Church is a member, you'll get Zoom calls, personal prayer times, personal ministry, prophetic healing, intercession. Be part of an online community here at Quarantine Church. And we're going to be posting new videos constantly every day, every couple of days, whatever. That's going to all be on YouTube. So make sure you subscribe and click the little bell icon there. So this way you'll get a jingle or a message every time we upload a new video. Thanks for watching. I trust you're blessed. I love you. I'm gonna show love and power to show this mercy.We're sorry.